燕子，你快看，这是奶奶给我买的海苔，你肯定没吃过吧？听说这个可好吃，可有营养啦。对呀、啊，口口香脆，回味悠长。哎，那我也尝尝。燕子，你干嘛？好啊，当着我的面都敢欺负我大孙子，快把东西放下。嘿嘿，来抓我呀！燕子，你快把海苔还给我，别逼我跪下来求你。哎呀，家门不幸啊，我怎么养了你这么个强盗？哎，小弟弟，你有看见一个坏女人从这跑过去吗？哎呀，就是扎了两个小辫的那个，头上还带了两朵粉红色的花，可难看可难看了。看到了呀，她往山上跑了。谢谢你啊，小弟弟，你真是个好人。大孙子，我们快追。我家村哪有山呀、啊？没有山，你领我往这边跑，都跑了100多公里了。不好！这饭团真是太好吃了，谢谢你啊，燕子。冬梅姨，你干了一天活，肯定饿坏了，当然吃什么都好吃啦。还真不是，这个是真好吃，特别是加了海苔碎，既美味又有营养。嘿嘿。对了，冬梅姨，我看到你房间多了个高档按摩沙发，坐着好舒服啊！你在哪儿买的呀？在京东买的呀。12月5日京东超级免息日，买家居家装电脑数码好物，享全场白条67免息起。点击评论区链接 ，get 更多京东宝藏好物。嗯，我也去看看。燕子真是太懂事了，我还这么对她，我简直不是人。奶奶，那是我的海苔做的，你快去帮我要回来。什么？冬梅都一天没吃饭了。你还有没有点良心、奶奶，我错了。曾是一英里草场，爱的人正在路上，我知他风雨兼程途，今日暮不上。如果你要去的话，我们给你带路吧。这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，这看起来这么穷，哪有钱吃我们小孩的消费？上次只是问路而已啊，而且我们小卖部也不远。走吧，叔叔。不听我不言，吃亏在眼前。就是这样，大爷，你就要回来呀、衣服都没洗就溜出去玩，这还领了个姐夫面子的回来，你谁呀、你们是不是不帮着手吗？我想问一下，孩子我过来，是把钱带过了吗？天哪，你这是要吓死老婆子吗？来了，你们把我赶出去了。别害怕，我听到很熟的消息。你没看到大孙子都不敢睁眼了？你赶紧给我出去！我想啊，我在你们小卖部不是为了钱，才会暴露自己身远了。我们一起给他们信。奶奶，你快看，这视频里做了好大一个旺仔 QQ 糖，我也想吃，你快帮我做一个。吃吃吃，就知道吃。小卖部的 QQ 糖不是一样的吗？啊，我就要，我就要。那 QQ 糖没有。旺仔大逼豆，你要不要吃？蘑菇头，你真的想吃大 QQ 糖吗？我给你做。好啊，好啊。臭小子，敢偷我橙子，你给我站住！哎，王奶奶，广场舞开始了。哦，来了。哇，快给我尝尝。你吃吧，我还有事先走啦。哎，大家你去哪儿？这大白天的哪有人跳广场舞啊？哪
橙汁给你喝。啊，这是奶奶制作 QQ 糖剩下的鲜榨果汁，富含维生素 C 抗衰老，对你身体可好了，你快喝吧。哎，冬梅，你在玩啥呢？啊，我在玩这个抖音特效呢，特别有意思啊。哇，快用这个特效测测你的 crush 对象现在在哪里，点击左下角快去尝试吧。嗯嗯嗯，原汁原味，完全没有添加剂，酸酸甜甜的，真是太好喝了。嘿嘿，那橙子，那就原谅你们了。嘿嘿，此时已阴历早上，爱的人正在路上，我知他风雨兼程途，今日暮无常。还想吃糖？冬梅，蘑菇头最近越来越不像话了，你可得好好管教他。不好意思啊，朱老师，给您添麻烦了。蘑菇头他最近是……别提了，作业也不做，卫生也不搞，上课还捣乱，总是想各种办法欺负女生，一看就是被惯坏了。再这么下去，这孩子多半是废了。我知道了，朱老师，您费心了。妈，看你给蘑菇头惯成什么样了，将来他踏入社会可怎么办？冬梅，你小声点，都吓得我大孙子了。就是就是。妈，你怎么能这样？叮叮叮，蘑菇头，你没发现吗？最近小梅都只跟铁牛玩，不跟你玩了。啊，他说就是因为你又懒又笨又馋，脾气还差，所以才不跟你玩呢。啊，奶奶，这可怎么办啊？什么怎么办？要不我对你严厉一点，让你改掉这些臭毛病，怎么样？好，我可以的。你确定？嗯，好。还想吃糖？给我滚去地里干活！哎呦，还想踢球？给我滚回去写作业去。还想玩游戏啊，快给我做饭去。那哪行，这怎么能说变就变呢？再说了，我发现这还挺好玩的。哎，冬梅，蘑菇头最近表现不错啊。嘿嘿，那是当然了。对了，听说你买新车了。对啊，买了长安福特蒙迪欧，空间大，动力足，颜值高，开出去倍儿有面子。好呀，那我也去看看。算了算了啊，看你那可怜样，燕子大呀，你说我是让他再坚持一天，还是再坚持十年呢？你走开！尊贵的小肥公主，您请坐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施法时间到了。我变回来了。我变回来了。蘑菇头。冬梅，听说你自己买车了。是啊，买的长安福特蒙迪欧，颜值高，动力足啊。那我也去看看。嗯。哎，他们怎么闹起来了？你快放开我！奶奶，我不想吃红烧肉了，你去给我买大龙虾和大螃蟹。龙虾没有，我给你吃个大逼斗。蘑菇头，你真的想吃大龙虾吗？我有办法啊。切，你个臭技术的，能有什么办法？不要算了。哎，燕子姐姐，是什么办法呀？给你，这叫共享口香糖。哇，你只要把这个口香糖掰开跟别人分享，就能品尝到别人吃的美食啦。这么厉害，我这就去试试。哎，
你可别乱用啊！胖虎，这个口香糖分享给你。没想到你还挺慷慨的嘛，谢了啊。不用谢。哎，鸡腿，胖虎在吃鸡腿，我真的吃到了耶。今天的鸡腿怎么感觉没啥味儿啊？这个共享口香糖真是太好用了。我要把这个口香糖分享给铁牛。哼，天天吃大龙虾，今天让我也尝尝。哎，蘑菇头，你说这口香糖给我啊？对呀，铁牛，这口香糖很独特的，你肯定没吃过。好啊，谢了啊。哎呦哎呦，牙好疼啊。啊，蘑菇头，你怎么了？我好像在啃骨头，牙都快要掉了。怎么会呢？你是不是把口香糖给狗吃了？我才没有呢，我拿给铁牛吃的。哦，一定是他拿去给大黄吃了。啊，那完蛋了，这个共享效果要一天才能结束呢。啊，大黄每天这个点都会去村西头的厕所吃奥利给。啊，不要了。大黄，你快给我住口，不准你吃。蘑菇头，你疯了吧，连大黄吃奥利给你都要抢。哎呀，走了走了，这样抢你也抢不过他吧。啊，你快放开我。啊。